提供身心障碍者就业机会的花莲黎明庇护工厂，每年中秋节等节日重要的营收来源。而今年结合了自家牧场生产的鸡蛋，加上庇护员手做的烘焙，推出了但愿幸福等六款中秋礼盒。不过目前订单仅有两成，也期盼有更多的民众响应支持，能加班赶制更多的订单。台湾基督教门诺会在花莲的黎明职业发展中心设置庇护工厂，提供身心障碍者就业机会。中秋节将至，正是社福团体积极贩售礼盒的时机。然而花莲黎明庇护工厂的订单挥别疫情干扰，目前只有两成，亦有庇护员工询问怎么还没加班。今年的部分确实在到目前为止目前的订单量就是只达到两成的部分，那确实没有像往年这样子。去年的部分，像去年就有中秋节总业绩的部分也有达到了将近290万这样的一个业绩的部分。那确实今年的似乎订单的部分起步的比较慢一些。那也希望透过这一次可以让社会大众能够了解我们黎明庇护工厂大致上我们庇护员工所做的产品。那也希望能够给消费者能够来踊跃订阅。那订阅的方式可以来电洽询，或者是直接上网搜寻黎明庇护工厂。钟金廷表示，除了爱心捐款，春节、端午及中秋等三节礼盒成为机构主要收入来源，中秋礼盒更占每年收入约三成。目前该工厂内的身心障碍者有17名，当中多为智能障碍者，透过技术就辅老师从旁辅导制作烘焙产品，一年所需经费约上千万元，去年中秋订单则有200多万元业绩。目前为止，在庇护工厂，总计有35名身心障碍者在这边工作。那刚刚提到的烘焙班有17名，那餐饮班是在慈济大学里面的早午餐的餐厅有6名，以及在我们的洗涤班有12名的庇护员工。主要的生产的内容大致上就是训练庇护员工。他能够从制程开始怎么样去制作饼干，然后到烘烤，到最后包装，这些都会是我们最主要训练庇护员工的技能技巧的部分。那也希望他学会了之后能够到转衔到一般我们的职场去这样。近年为提升买气，除了人气商品牛轧饼干，还增加蛋黄酥的口味，也与在地名产业者合作。近年更加入黎明向阳园鸡蛋，推出但愿幸福等六款中秋礼盒，价位从320元到890元不等，即日起到9月1日享有早鸟优惠，期盼订单冲新高，用新台币帮助庇护员工忙得开心。记者张邦彦华联社报道。